把斜线改成点，然后要月跟日要补零，后面加上周几？哎，那怎么做？首先第一个啦，我们把这两个一起做，按右键出生的格式啊，然后我把它改成什么？哎，日期。然后记得哦，一定要改成中华民国历哦。不过特别注意，中华民国历只有在台湾的那个什么呢？繁体中文版才有哦。如果你是用英文版，就没有这个，也做不出中华民国历的哦。所以只有我们现在这个版本才 OK。然后里面我先抓一个比较接近的，也许是民国，但是斜线可能要改成点。然后如果个位数是没有补零，你就把它补零，后面周几加一下，所以可能会有三个地方。那怎么办？很简单，以后。如果呢，它提供给我们的那个格式里面没有我们要的，那其实有个方法，你可以先选一个接近的，然后按下次定。OK，按下次定之后特别注意哦，这一串哦，就是你可以更改了，不是不能改哦，背后都可以改，但是你不能改错就对了。哦，有一个它有一个逻辑性，比如说我今天要把斜线改成点，很简单嘛，delete 掉，改成点不就好了？有没有斜线？delete 掉，改成点，哎，有没有上面就出现了？然后呢，如果我希望个位数字啊，帮我补零，那不就月？啊，月的话就 m 嘛，日的话就 d 啊，有没有？啊，其实啊，怎么补零？很简单，你就 m 加两个 mm 就可以了，d 就 dd。哎，这个好像蛮多其他程式也是类似的用法。OK 哈，然后呢，后面我希望什么？加上周期，刮胡有没有？啊，后面加周期，哎，周期的话啊，特别重要，你就加 A 三个 A 就好了。OK，这样子的话呢，它就会出现什么周期，刮胡三个 A 就可以了。那如果你要星期几的话呢，再加个 A，就星期几了。OK 哈，那再加个 A 呢，哦，它不会理你。OK，好，没有这个东西了哈。哎，那你想说按确定之后看 O 不 OK？哎，马上出现了。明白吧？OK，就我们要的哦。哎，你想说，老师，那你怎么知道呢？加那个什么咯？哎，加上那个 AAA 哈，是周期，其实非常简单。你切到日期这边，然后呢，把它改回西历，西历里面就有星期几跟周几，对不对？那你如果想知道它里面的那个公式怎么写的话，你可以怎么样？切到自定不就知道了吗？制定的中括号不要管它，分号后面也不要管它，中间这个东西就是我们要的。那你把中间这东西什么，再放到刚刚那个地方，不就 OK 了吗？哦，所以以后呢，如果你的格式可能在不同的地方出现，那你可以怎么把两三个拼凑在一起，那就可能会成为你要的那个样子。OK，应该可以懂我的意思吧？所以以后制定还蛮方便的，有些东西有些格式里面没有，没关系，你。可以把它变出来。那至于还有更多啦，制定里面如果有一些格式不懂的话，我记得好像官网上面也有一些参考，它可以做得很复杂。只是说一般我们用没有那么复杂，大概两三个拼凑啊就 OK 了哈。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最后如果我希望哈，这个最后呢 now，因为这个是 now 嘛啊，now 有时间，那我如果要把时间放在后面的话，啊，那 now 部分的话，我可以什么？针对这个 now 部分哦，因为那个 today 没有嘛？那我可以什么？把这个时间，那比如说我希望哦，在这个后面加上几点几分，那几点几分就好了。那我可以什么？把这边几点几分先制定一下，中括弧后面到分号前面这一串怎么样？你可以怎么样把它复制一下？有没有？复制之后的话呢，比如说我要放到这个后面的话，那我就先取消一下，再切回来之后呢，我就把。刚刚复制这个格式哈，放到那个刮胡，比如说我 now 的这边哈，空一格，好，我希望在周几的后面 now 出现时间，那我按确定之后的话，哎，你会发现哦，now 也会出现时间的。OK，它这个格式当然不是内建的啊，它本来没有，可是呢，我可以把它变出来。OK，所以这个地方的话，today 跟 now 我们可以自己再把它做格式一下。OK，好，第一个。所以这边我有提到哦，这边可以把这个格式化一下。那第二个的话就是说，如果我今天希望怎么样，把年月日跟周，或者年月日周还有什么时分秒，通通都提取出来好了。比如说我今天希望哈，在这个地方，结果啊，可能自己再加一下，哎，我希望把年
提取出来，月提取出来，日、周，那当然你甚至你可以什么十分秒都可以。哎，如果我要针对什么，针对这个不同格式里面的资料，好，把它提取出来。因为我刚刚讲过了啊，如果你要做枢纽分析啦，或做报表的时候，可能针对日期，但日期就给某一天，可是我只是希望那个日期里面的月提取出来，或那个日提取出来的话，哦，那我该怎么做？哦，十分秒，也许当然你不一定要这么细的啊。如果我要把这些提取出来的话，哎，那年的话怎么提？其实最简单的方法啊，你可以用什么日期时间里面什么年的话呢？就是什么 year， 月的话就 month， 日的话就 day。哎，所以如果你要把这个今天的日期提年的部分提取啊，你就是给他一个什么？给他一个完整的日期。它就会只留下什么这个日期里面的西元年哦 ，OK， 西元年哦，好，那月的话呢，当然就顾名思义了，我们可以拿什么拿 month， 所以这边的话你可以找到 month 的话就是给它一个日期，它就会只提取这个日期里面的月部分。那日的话一样哦，日的话就是 day， 这个哦不是 days 哦 ，day 哈、哦、哪一天，然后你把这个拿过来。那再来的话，周期的话，哎，周期部分的话，你可以什么？可以用那个顾名思义嘛，可以用 weekday，OK，、okay， 按确定。那 weekday 的话呢，一样给它一个 serial number， 就是哪一天的意思。那回来的话，按确定，它会是二，哎，二，为什么是二啊？其实二是星期几呢？其实特别注意啦哈，这个是一个礼拜的第二天的意思哦。哎，一个礼拜第二天，今天一般我们想，哎，礼拜一不是第一天吗？哦，错，你要用美国，因为是美国人设计的嘛。美国人认为一个礼拜第一天是哪一天呢？礼拜天嘛。你看了，我看有没有？我们看那个，光看哎，这个行事历就知道了，有没有？行事历礼拜天一定第一天嘛。对，那以前我们观念礼拜一应该是第一天，我们说一二三四日上去，可是你。要以他们设计的角度去看、哦、OK， 所以如果出现二的话，那你可以怎么、哦、一个礼拜第二天，但如果你看不懂没关系，你可以再把储存的格式怎么样，把它用日期、哦、改成星期几，这个格式星期一出现二，哎，格式就变成星期一的 OK。 那十分秒的话呢，其实顾名思义啦，不过十分秒因为如果你用 today 来做没有意义啦，因为都000嘛，可是如果你用 now 的话呢，哈，会比较有意义。那你可以用什么呢？顾名思义嘛，这边叫 hour 十，就这个，哎，它回来是吧？ 19， 不过它是用那个什么24小时制的哦。OK 哈、哦，那分的话呢，也是应该是19，那秒的话呢，它会跳。OK， 所以请各位试一下啊、哦，把那个这个地方哦，我刚刚讲一，先利用那个按右键储存的格式哈、哦，我们把它制定一下。那里面的话呢，可以先找一个接近的。我刚刚讲那个接近的，也许你可以用那个，就是民国，记得这边把它改成中华民国历，用这个来改，制定一下，改一这个斜线有没有？二 mmdd 刮弧 aa，OK、okay， 哈、哦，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哈、哦。那做完之后的话呢，哈，可以再分别呢，把这个储存格的年月日。周啊，礼拜周期啊，跟十分秒分别把资料提取出来啊。